今天收到山东潍坊朋友发了一把损坏1年多的钥匙，你猜这钥匙还能被修好吗？我们看纸条上粉丝的描述：侯师傅你好，车钥匙放洗衣机里进水了，现在车辆感应不到钥匙，遥控器开完车门也不管用。我们用工具打开遥控器外壳，看进水1年多的钥匙，哟，腐蚀成这个样了，这钥匙还能被修好吗？金属电池架看起来都已经腐蚀生锈了，看我们今天能不能修好它。先把遥控器电池取下来，接着用专业清洗液对主板进行一个深度的清理，把上面的腐蚀电池全部清理干净，接着再吹干主板正反面的清洗液。下一步我们给遥控器供电，测试遥控器，看能不能捡个漏。按遥控器按键指灯不亮，观察电力表，遥控器带电流0.74，遥控器严重跑电。按遥控器按键也没有触发电流。像现在这种情况，基本可以确定2点：一，主控芯片应该没有损坏；第2点是遥控器主控芯片的供电出现了问题了，造成遥控器触发电流没有。经过我们反复测量，确定有4个配件损坏了，我们给4个损坏的配件涂上点82年中换剂，把4个损坏的配件取下来，其中2个配件和遥控器的供电有关，还有2个配件和遥控器的线发热部分有关。我们再找4个测试好的配件更换上。我们更换好配件，等待主板降温后，再次给遥控供电，测试遥控器，按下遥控按键，指灯正常闪烁了。再观察电力表，带电流0.01，不跑电。按遥控器按键，触发电流也正常。下一步再对遥控器细节进行处理，主板正面的3开关更换成全新的，接着再给遥控器更换一个新的2032电池。遥控器外壳我们花点时间也给清理干净了。我们安装好主板后，再把遥控器上盖扣上，用力压紧，扣紧遥控器外壳，接着再把应急开门钥匙安装到位，再把遥控器后盖安装上，用力压紧，这样我们就安装好遥控器外壳了。对我们来用设备检测片遥控器频率检测正常，3个键都有信号发射。遥控芯片我们也识别下，可能否正常识别到，没有问题，芯片识别正常。感谢您的观看。